来自美国的女子 Jocelyn 原本拥有一种精致漂亮的脸蛋，为了俘获出轨丈夫的心， Jocelyn 不惜花费$400,000将自己整容成为猫脸，可惜整容失败，导致她如今的容貌让人看了都觉得害怕。 Jocelyn 的前夫是一名珠宝商，拥有巨大的财富，结婚后不久丈夫喜欢上了一位年轻貌美的女子。 Jocelyn 知道丈夫喜欢猫，为了挽回丈夫的芳心，她竟然将自己的脸整容成了猫脸。当丈夫看到整容后的她时，果断选择了离婚。两人离婚后， Jocelyn 获得了20亿美元的财产。